嗨，哥，今天要来介绍呢，我在澳门康莱德酒店入住的套房。首先一进门呢，我们看到呢，左手边呢有一个厕所，噔噔噔噔，然后直直走，哇，左边有咖啡机，而且咖啡机里面的茶跟包跟咖啡是不要钱的。打开来看，这边有个冰箱，对不对？噔噔，下面的牛奶是不要钱的，上面是要钱的哦。哇哦。好，继续往前走。哇，你看这客厅超大的啦，还有一个书桌可以办公，然后这边有个餐桌，哇，太棒了。然后呢，康莱德酒店的床非常的大，是一个 king size 的 bed。大家有没有注意到床头上有一个小熊？那个熊是很可爱，可以带走的哦。然后呢，我觉得特别的地方呢，还有这个，你看，这个呢是一个它可以接蓝牙。哦，你手机的音乐可以放，然后这边可以充电，有 iPhone 的，然后也有这个 Android 系统的，哇哦，电视，然后再来，最喜欢走进它的浴缸的地方，你看它的浴缸超大的啦，泡两个人都觉得很宽敞。然后呢，这只鸭子也是康莱德最经典的鸭子，有没有？噔噔噔噔，好可爱，好可爱，嗨。好，OK，然后呢？哇，你看它厕所真的很大哎，我觉得有点像残障厕所的那种大小。然后这是淋浴间，噔噔，打开来看，哇，淋浴间也非常的大。然后呢，它用的是这个 Aromatherapy 伦敦的牌子，这个牌子闻一下，好，我来闻一下香不香？嗯，很香，有一种去那种 SPA 店做那种水疗、芳疗的那种感觉。康莱德酒店，希望你会喜欢。